妈，我好些小的够不够？够。嗯，看见不少了有点。不少，弄。我给炸了，喂饿你。俺这弄两斤，一块，这从俺吃。我炸了的喂饿。吃怪很啊，这个，是不是？嗯。真的，这钱吃。你弄那些萝卜乱的啊？蒸的呀？蒸的，我只听人家蒸红薯呢，还没头一回听你说蒸萝卜。我跟你说，这东西我跟你说，蒸个咸皮不行？行。这饼手饼，这个皮一会儿你弄了，这个呢，喂饿了，你给它扔了咋弄？这个东西的，老亲戚，真是哎呀，从地过来了。想吃东西回去。我跟你说，给这东西洗去吧。啊，你给他弄了，你给他捂着戳着，这多碎弄了，包饺子，看点肉包饺子吃。那你这孩我也不是说你，我这头天就想说你，那人家头一个吃着的，那二个都吃着的，你会光说着第二个吃着的啊？你这叫你妈不吭就去吃着拍个视频啊！你诓我了，你这孩我跟你说，你一肚子瞎话啊！你这诓你爸诓了可没，我跟你说啊！那二个都吃着的，你说第二个吃着的，不跟你学了吗？跟我学的，我也不是说你的。哎，我今儿我也说个事啊。这样弄我切吧，切成丝儿切了。有那包子不是弄学弄。别你那不吭劲儿啊！我今儿跟你说个事啊。啥事你说了嘞？想说跟你说。你跟这样，那今儿弄了，一会儿你开着你的车拉着我看去。今儿话我都说不成，一这咳嗽的头都想掉。你说那咳嗽的是不是？咳嗽头都想掉嘞。那咳嗽，那有这东西。那给我是不是？给我弄的是一盒，一咳嗽一盒啊，头后边蹲的都是疼。你咳嗽怨谁了？那你咳嗽怨俺了也是。今儿很头晕了，我本人今儿想着干活去了，今儿喉咙有点疼，头也疼，浑身稀软，知不知道？你想我跟你说，你咳嗽跟俺没点关系，你想看你看，你也不用我反正写，知不知道？你说了，跟我有啥关系啊？一会儿你也不知道吧？高烧也是40多度，你还搁这说的。你夸张了，真是有点夸张。夸张啥了？夸张了。前天那喝的是烧30多度都，我一会儿要不然要40-50度。那体表你也烧爆了，怎么能？体表不能烧爆。简直都是。你说了。那你要是今儿给我看吧，就是你或者说就说看。我不去，你想去你自己去看去吗？你有车有啥你不会去？自己看。我要不是我都干活去，我这车我开不成了，我今儿腿都是软的，我都站不住。你有咳嗽的，这咳嗽的气儿上不来。你旁的人说一看，你说讲的还老美。不管你想自己看自己能看。那是不是恁包那药还没吃完？俺包那药是俺包的药，那跟你有啥关系？那都不是。那前天药，我的药是我的药，是不是？我也知道那药这啥？我就捡出来点了，我弄了。听着不像，你不像老懂的。我跟你说，我捡的不懂的也不叫他捡。啥？你咋了？啊？你咋了？我捡出来点药，我吃着先治着我这咳嗽啊。我不叫你捡了，俺的药还挺药还能再接着吃，还能捡着吃。那我先借几碗吃吃。我不要你吃，你想不带劲自己看去，真不带劲早就看去了，是吧？也和你没听见，我也咳嗽也和你啊。我可管你愿弄，你白干没事找事啊！你整天你这孩子乱，你爸不带劲都管也不管了啊！你真不带劲，假不带劲，自己心里有数，我心里有数。再个了，哎呀，你不是叫你妹子给我打电话是啥意思？我也不知道。俺妹子给你打电话那不应该，恁闺女不给你打电话，给谁打电话？
那你得给我打个电话啊，不是他叫他给你不是俺妹子给你打电话咋了？要伙食费，可不是他要给你打的。咦，还要伙食费？那你不说那妹子呢？那是不是那伙食费你给他打了？不是皮吧？那你俺妹子是的，我说俺妹子打的，那俺妹子不要，俺妹子叫你打的，那我啥门？叫我打的，恁的伙食费我交的，那真的叫我跟妹子。俺的伙食费，俺挣你钱呢，俺的伙食费，俺吃你的喝你的，啊？你不是吃我了喝我了，你赖着不走，你不给我交伙食费？你可还赖着不走？俺伙听了好意思咋说出一口了？哎呀，我听着跟真的。想说你，那是谁拍着胸脯上说的？啊，你不用管了，这伙食费，我给他交了。我交了，俺妹子说了，我不跟你说了吗？俺妹子不要，俺妹子就想叫你打的。不交，要人家老头乱。那真是的，好意思说。老头乱。那不是我不给他交呀，我这叫人走的，是不是啊？您可走了，您。我请，不。哎呀。我请。